有一根木头，想设计一个关于葫芦的题材。开孔。打磨葫芦里面，很随意的开一些很随意的孔，雕刻了一个简易体的福字，每一个葫芦里面穿2个3瓦的灯，上下错落，左右错开，固定在木杆上，开始接线。5203，电工的女儿接线还算专业吧？用麻绳缠绕美观，固定在木杆上。很多杠精说打孔穿线，这款木头太细，不适合打孔。打孔有损木质本身的柔韧性，设计是根据材料的性能去做的。这是一款禅意意境的光源，适合茶馆、书房等场合。这样的设计你喜欢吗？